小时候快乐是很简单的事，长大后简单是很快乐的事。小时候我们把玩具当朋友，长大后有人把朋友当玩具。小孩子没当过大人，都想快点长大，大人都想做小孩子，因为记得曾经不开心就哭，开心了就笑，现在随时都要笑，难过时却不能哭。